在寺庙里面，老禅师也是，他很喜欢种兰花。啊，有一天他要出去办事，他就交代他的弟子们，我出去办事几天，啊，几天之后回来，那这几天你们就好好帮我照顾这些兰花，要记得浇水，啊，要记得照顾好。好，那当然弟子们，当然就是谨遵教诲，也小心翼翼的去照顾兰花。可是还是有不小心的时候，嘣一声把那个兰花打破了，啊，花瓶破了，兰花也毁了。毁了之后，这个弟子也是一样，很害怕，糟糕，我把师父最心爱的兰花给打破了。那师父回来了，我怎么做交代？不但没有把事情照顾好，而且还破坏了事情，心里很难过，也很害怕。心里在想，我就等着师父回来，我要受罚。好，所以当师父回来的时候，弟子们马上就很恭敬的跟师父先赔不是。好，就跟师父对不起。那当然，接下来就看师父要怎么处理。可是，一样，这个师父也并没有因为弟子们把他最心爱的兰花给打破了。可是弟子们还是不解，甚至就反问老师：“老师，我们把你最心爱的兰花给打破了，你好歹也骂我们几句，说我们几句嘛，让我们心里好过一点。你为什么都不说呢？”好，结果。老师回答，他说：“我种兰花是为了美化环境，也是为了要供佛用。我种兰花不是为了生气，我不是为了生气而种兰花。我觉得这整个事情就一件事情，你也可以大做文章，你也可以发很大的脾气。可是如果你有真的一个禅定跟慈悲智慧，自然而然可以把它转。可相对的，做错事的那些孩子们。”他也会学到，以后真的有人破坏了他的事情，或者把他心爱的东西给毁了，我相信他也会用同理心，他也会想到之前我也做过错事，我的老师也可以这样原谅我，那现在别人做错事了，我依然也可以原谅对方。我觉得这个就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善的循环。所以如何不舍菩萨业？因为菩萨的事业是续佛慧命、弘法利生，菩萨的生活就是六度。那当然，我们以下的境界没有很高，也没有办法一下就帮一切众生帮助他觉悟。但是在六度当中，在生活当中，我们可以慢慢学习，我们可以去试试看，我们可以做到哪一些，这些都是很好的一个故事的一个熏陶。所以刚刚提的佛陀说，他灭圆寂之后，以戒为师，我们也是一样，养成良好的工作习惯，养成良好的生活、运动、读书的习惯，这些都是对我们的健康、对我们的生活，乃至对我们的工作都有帮助。好，另外一个布袋和尚，这句话也是一样。这句诗就整个把我们的心量都给扩大。布袋和尚是现在宋朝，好，据说我们后面的弥勒菩萨就是依布袋和尚的像而绘制的。他的大大的肚子，好，还有大大的方耳、长耳朵，还有最动人的就是他的笑口常开。所以为什么佛门一进门就会先有弥勒菩萨迎接我们，就告诉我们入佛门了，那就欢喜，那就笑口常开，一切的贪嗔痴慢疑就把它放下。来到佛门之后，学习欢喜，学习看得破，学习放得下。所以它的大度，代表是度量，代表是宽容，代表是和谐。它的方耳代表是一个福气。他的笑容代表我永远对今天、对未来是充满喜悦、充满希望。他如果可以做到六度，那当然一定可以做得到。所以当我们在礼拜弥勒菩萨的时候，就发起见贤思齐，我也要学弥勒菩萨，笑口常开；我也要学弥勒菩萨，大度能容。好。当然不是叫你像他好，
那这样子你要花好几万块的钱来减肥哦哈，这是表法好。然后有伙伴就说，那我现在的身材很具足弥勒菩萨的身材，马上就说另外一个伙伴好，小心哦，说人就说自己哦。弥勒菩萨应该有2、3个，你好。好，举手没错，它代表我是笑口常开型的，对，没错，没错，这个就是弥勒菩萨的精神，很好，好，大度能容嘛，哈，然后笑口常开。刚刚伙伴讲得好，弥勒菩萨绝对不是只有一尊而已，只要我笑口常开，只要我学习他的大度量，只要我不跟别人计较比较。好，那随他去，自然而然我就是具足弥勒菩萨的精神。所以他有这首诗，我们一起念，请。我有一布袋，虚空无挂碍，展开遍十方，入时观自在。就是这样子的一个心态。好，据说他常就是拿着一个布袋，大的布袋，好就在街上走。那有一些老百姓看到他要供养他了，好，不管他给他什么东西，他就把东西都往那个布袋放。好，当然也有弟子请教布袋和尚，因为你不知道他的法名，那只看他提这个布袋，所以就称他布袋和尚。也在问是说，佛法要如何修行？好，要如何做？我要如何用在生活上？就这布袋和尚就把他肩膀上的布袋就往地上一放。这个就代表要放下，好，那放下之后，那个弟子又在问，那放下之后呢？然后布袋和尚又把他布袋拿起来，就往肩上一背，又走了。就是你放得下，也要提得起，不是说我全部放下就好，好，所以有时候佛法会让它很深奥，可是如果说我们没有听法师在讲解，有时候我们真的会误解如来真实义。那这是三世佛语，那个佛都很冤。以前我也觉得说，佛法好像是很消极，都叫我不要追求，都叫我说，放下放下，看破放下。那我到底在忙什么？那我什么事都不要做了吗？原来就像刚刚讲的，婆罗门教徒，佛陀请他放下，是放下心中的贪嗔痴慢，是放下心中的比较跟妄想执着，绝对不是叫你什么事都不做，哈。所以刚开始学佛的时候，老和尚也很可爱，好，会有很多的弟子会跟老法师说，老师父啊，佛法这么好，啊，我要专心修学佛法，我世间的工作我要辞职了，我不干了，好，我要把老板辞掉了，我要学佛。可是后来师父也有提醒他，这不是真正学佛，学佛绝对不是叫你什么事都不做，好，反而是要把你的职业、你的本分做得更好。你今天是家庭主妇，你要做家庭主妇的模范；你今天是老师，你要当老师当中的模范；你今天是在工厂里面，不管当老板也好，当员工也好，当组长也好，你就是要做那一行业的模范。这个才叫做真正的放下，真正的提起，真正的学佛，绝对不是消极。所以苏东坡的故事很可爱，好。然后他学佛之后，他也很有心得，好，他写了自己就有所悟道之后，他就写了这首诗，然后就送给他的好朋友佛印禅师，好，他很高兴的话，他猜他的那个仆人送过去之后呢，他在想，哇，这佛印禅师看到他这个悟道的心得，这首诗一定会大加的赞扬他。好，我们一起念来。起手天中天，毫光照大千，八风吹不动，端坐紫金莲。你看，够好了，不愧是苏大学士，不愧是大文学家，写得真好。